大家好，我是立夏。最近我淘到了一个非常实惠的球根花卉，忍不住想分享给大家。这个球就在这里面，足足一斤，你们猜多少钱？只要9.9元，而且还包邮，是不是非常的实惠？而且这个球的话还不小哦，这就是最近在疯狂开花的风雨兰。也许你会问，人家的都开花了，我现在种还来得及吗？不用担心，因为这个风雨兰它的花期是很长的，可以从4月一直开到9月。而且我买的这个球的话，它是这种开花的球，有花有种下去到开花只用了7天，完全不用担心。那么现在就来种，我打算把它们全部种在一个花盆里面，所以选了一个口径27厘米左右的这个盆来种。因为我买的这个风雨兰它是一个普通的品种，如果单开一朵花的话就比较丑，但是开爆盆应该会非常的漂亮。我也看了一下这种比较贵的品种，舍不得买，就这样一个球就要120块钱，还是用这种比较好，因为越便宜的球它是越好养的，要不然也不会这么便宜，对不对？土的话我就用自己配置的这个球根土来种。如果你们没有这个土的话，自己配的话，盆栽的这个球根土透气排水性一定要好，要不然这个球就容易烂哦。然后把这个球根直接放下去，因为这个球根它这一种的话它是非常好活的，所以就不用再经过什么泡多精灵菇这些外皮之类的，直接放进去就可以。我就喜欢种这种操作简单，太复杂的感觉好麻烦。这样一盆就装满了，看样子我是低估了这一斤种球的这个数量，这一盆的话还没有弄掉一半，还有这么多，得多种几盆才行。继续往上面加土，这样就加好土了，再给它浇透水。浇透水之后就可以把它搬到阳光最充足的地方等待它开花啦。就把它放在这个地方，这个地方算是这个露台花园光照比较好的地方。好了，今天就分享到这里啦，喜欢我的视频可以关注我。